看看的是呢，有一个国2的男同学，他真的非常的懂事。他说他的妈妈是越南嫁了台湾的，现在必须要一个人抚养他们3名子女，很辛苦。这个妈妈为了省钱呢，他们全家的衣服都是用手洗的。最近天气不是很冷吗？用冷水来洗衣服，手冻的实在受不了了。这个男生很懂事，他写信给了移民署的署长，希望署长能够帮忙。现在呢，署长送了一台的洗衣机给这个家里头，他们希望说以后能够有洗衣机代替妈妈的手来洗衣服。这个男生的贴心行为，让大家不禁要对他竖起大拇指。看到梦寐以求的洗衣机就出现在眼前，14岁的黄姓国中生和妈妈眼中泛着泪水，是惊喜，更是感动。他每天早餐跟晚餐会在外面吃，我每天就原本给他150，后来给他200块。然后呢，这个我一样也要给他一点零用钱，因为他还要自己去上安亲课。拖到那种像山一样，然后就每天这样洗头，然后两三件两三件，然后就想换一台大一点的，然后洗片钱。年纪虽小，但黄姓国中生看见单亲家庭的辛苦。妈妈是越南籍配偶，独自抚养3名孩子，因为实在没有多余的钱买洗衣机。妈妈每天冒着寒冷的天气，亲自用手搓洗衣物。儿子不忍妈妈手都冻僵，在移民署逐梦计划中写下心愿，终于实现愿望。但是因为跆拳道每一天都要饭2套到府，加上家里的衣物多，所以其实长期妈妈用手洗确实是很不忍。身为这个家里的长子，能够保护妈妈之外，也希望未来长大能成为跆拳国手。看着洗衣机装设完毕运转，署长还亲自送来礼物。越南籍妈妈哭花了脸，儿子的贴心让她感到不舍。不过黄姓国中生不仅是个贴心孩子，在学校跆拳道比赛屡创佳绩，更希望自己将来能代表国家出赛。不仅希望踢出一片天，更希望赶快长大，帮妈妈分担经济压力，别让妈妈再辛苦了。记者综合报道。